暗斯壮大炮，暗斯壮18栋大炮，炸弹爱对炮管头前放入去，外形若手竿仔，拢总3节。炮管有 4.6 米长，炮管喙直径25.4公分。炮座是三合土起的半圆形，大炮安伫无仔身炮架面顶。大炮甲大炮中有人工三轮仔夹开。炮台下面是用三合土起的，厝顶有2笑沟。下骹兵仔房甲射门炮弹药库，无彩已经损害去啊。当改做夹仔砍头。大炮原本有5座，安伫西南边外海甲西北、西南向的角堡遐。日本甲罗西亚战争以后，大炮就毋知互刷去倒位啊。目前看到这3座大炮是1975年搁放做的。